寻一方庭院，安放我心，沏一壶清茶，平淡我心，读一本闲书，宁静我心，远离城市的喧嚣，读书烹茶，会有畅饮，不待时光染白发。每一个人都想有这样一个庭院，可以在这里喝喝茶，聊聊天，看看书，或者什么也不做，就是那么安静的坐着，寻一个角落，片刻的悠游，与山清绿水为邻，和花草鸟鱼为伴，尽享大自然的恩赐。这里有一段至美地邂逅，一场盛大的清欢，一种韵致，一场禅修，一种生活方式，融入尘世，不染且不争，在纷繁尘世，不抱怨，不心灰意冷，像轻轻走过的岁月，温暖的过好每一日。寻一方庭院，听花开的声音，观夜栈的曼妙，有茶的日子，有一种惬意，蕴隐于茶水中，有一种共鸣，产生于沉浮间，有一种静雅，相向于清香上，有一种懂得，感知于冷暖时，若心入茶，茶不负人，一杯茶，润泽了一份心境，成就了自己渴求已久的一种活法。读书让人眼观天下，听茶细品陶冶世事尘埃，能有一方自己的小小天地，让奔波不安的灵魂得到适宜的栖居。春夏秋冬，读书喝茶，只闻花香，不谈喜悲。一杯清茶，庭院美景，悠悠我心，心素如简，诗也是酒，茶也入画。在茫茫天地间，寻一处庭院，没有风的日子，还有云朵；没有梦的日子，也不会荒凉。暂且做个清闲客，静观流水凤飞花，富贵浮名草上霜，须知真谛在烟霞。寻一方庭院，有月亮有微风的夜，就坐在那清幽的庭院，扳着指头数着天上的星星，一颗两颗三颗，闻着荷香，嘴着茶，红莲白藕清荷叶，雨里皆明画晚霞，早晚吹烟起，静夜听池蛙，一杯酒半壶茶，玉嘎独钓斜阳里，先来无事踢灯沙。秋风起，烫壶温盏，烧水煮茶，这样的日子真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